今天聊一个听起来有点陌生，但是在呼吸科非常常见的问题——肺气肿。可能有人在体检报告上看到肺气肿3个字，也可能听说过家里老人谁得了肺气肿这个毛病。但是到底什么是肺气肿？得了之后要不要治？很多人一头雾水。今天我们就这一个视频说清楚，尤其是最后治疗的误区。首先我们得明白，肺气肿它不是一种独立的疾病，而是肺部结构被破坏的一种病理状况。打个比方，我们的肺就像一串葡萄，每个葡萄粒就是一个肺泡，负责氧气和二氧化碳的交换。健康的肺泡它的弹力很足，吸气的时候它就可以像气球一样鼓起来，呼吸的时候就嘎下去。如果说你的肺泡受损了，长期受损，弹性就会变差，被撑大的气球就缩不回去，甚至多个肺泡融合在一起形成空腔，这个就是肺气肿。那么有人要问了，哪些原因会导致肺损伤？首先主要就是抽烟，香烟里面的焦油啊、尼古丁有害物质，它就像沙子一样反复摩擦你的气道、肺泡，时间长了，肺泡的弹性纤维组织被破坏，就容易出现肺气肿。且烟龄越长，吸烟量越大，风险越高。其次，除了吸烟，长期接触粉尘抽烟、空气污染，或者患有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等慢性呼吸道疾病，也有可能慢慢的变成肺气肿。还有少数人是因为是遗传，肺泡更容易受到破坏，形成肺气肿。接下来有人关心得了肺气肿，身体会有哪些信号？其实刚开始的时候，很多人是没有症状的，或者只是在爬楼梯干重活，感觉有点气短，休息一下就好了，很容易被当成劳累后的正常表现。随着病情进展，气短越来越严重，越来越频繁，甚至走平路、穿衣服、吃饭都有点费劲，稍微活动就喘得厉害。这就是医学上所说的进行性的呼吸困难。除了气短，肺气肿患者还可能出现咳嗽咳痰，尤其是早上起来痰比较多，痰发白或者发黄。如果合并感染，痰会变浓，还可能发烧。最后由于肺功能持续下降，身体长期缺氧，嘴唇、指甲会出现发紫的情况，也就是紫绀。而且因为缺氧，心脏需要努力的工作才可以把你的血供到全身，时间长了就会导致肺源性心脏病，出现双下肢的水肿，也就是腿肿、心慌、胸闷。说到这儿，很多人就问我，平时没有什么特别难受的，是不是就不管了？其实这个是很危险的。肺气肿一旦发生，肺泡的损伤就是不可逆，如果你不及时干预，病情只会越来越重，从活动后气短慢慢发展到连坐着都喘，甚至因为一次严重的感染引发呼吸衰竭。可能还有人觉得反正治不好，治了也白治，这种想法也不对。虽然肺气肿无法彻底的根治，但是可以通过规范的治疗，可以有效的延缓病情进展，改善症状，提高你的生活质量。比如说戒烟必须要做，这是阻止病情恶化的非常关键的一步。不管烟龄多长，只要戒烟，肺部的损伤就可以得到一定程度的改善。那么药物怎么治呢？医生可以根据情况开具支气管扩张剂，比如赛乐溴胺、沙地胺醇，这些药可以把你的气管扩起来，让呼吸更顺畅。如果合并哮喘，可能还需要使用吸入糖皮质激素，减轻气道炎症。病情严重的人缺氧明显，可能需要长期接受家庭氧疗。长期吸氧可以改善慢性缺氧的状态，保护你的心脏功能。除了药物和氧疗，多练也非常重要，比如腹式呼吸、散步、打太极、轻度运动，也可以提高呼吸功能和身体耐力。最后我要提醒大家，肺气肿和慢阻肺的关系非常密切，很多肺气肿的患者如果病情没有早期控制，可能会逐渐发展为慢阻肺，而慢阻肺患者几乎伴有肺气肿。所以如果发现有肺气肿的迹象，一定要及时到医院做肺功能检查，明确诊断，及早治疗。总之，肺气肿不是小毛病，不能掉以轻心。虽然它无法彻底根治，只要我们积极采取措施，戒烟、规范用药、坚持锻炼，就可以有效的控制病情，减少急性发作，让你的呼吸更顺畅，让你的生活质量更高。